情可想，才能面向黄沙千丈，用我心海不可量。世间哀愁无知无休，离散诀别我来一一从头。上苍在我之后，让天下骨肉相守。我心将往日芬芳，爱恨如托放的安详。我心将女士，殷公主，你们这是往哪儿去啊？高堂台给舒公主送少司命大祭的礼服。听说那大祭的礼服华丽无比，十几个绣娘忙活了小半年才做出来。可否让我看看？女士不会是因为狄公主的礼服，别人连看都不能看吧？这是威后特意让织坊中最好的织女用金线和翠羽编织数月而成的，上面还镶了那么多上好的珍珠。为了少司命大祭之物，实在过于奢华了。因少司命是庇护我大楚妇孺，使大楚人丁兴旺的神奇，为了大祭，无论多么奢华，都是对神灵的敬意。更何况大祭历来是由身份高贵的女子作为主祭，今年威后有意让舒公主在大祭之日领跳少司命祭舞，这礼服当然是要好上加好了。那大祭之舞的伴歌领唱该是太子恒吧？原先威后属意太子恒，但南后说不好，南后看中的人，威后又说不妥，这不，屈子出面刚刚定下了公子歇。黄歇？正是。公子歇是屈子的爱徒，九歌又是屈子之作，选择公子歇也算是夺身定造。原来是黄歇，我等有要务在身，殷公主请自便。听说这次大祭，秦王和郢都的许多贵公子们都要来，舒公主若穿上这件礼服领跳少司命祭舞，不知道要让多少公子王侯神魂颠倒，辗转反侧呢。这话说得太早了，你怎么知道那日穿上这件礼服的就一定是舒公主？大王已经应允了姐姐的婚事，妹妹为姐姐高兴。舒儿远嫁，最割舍不下的就是妹妹。无论姐姐在哪儿，妹妹的心都与姐姐在一起。按照祖制，我出嫁时是要由姐妹宗族作为陪嫁和我一同去的。姐姐，你想让我做你的应试，跟你一同去秦国？你一定不愿意，对吧？对，我不去。也确实委屈了你。哪个女人不想嫁给自己心仪的男人，不想成为正室？我娘亲就是应妾，我从小到大听到别人嘲笑讥讽我最多的
就是我娘亲的卑贱。我绝不让自己成为应妾，让我的儿女受到欺辱。姐姐知道我的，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更何况，我与子歇早有盟誓。可是母后对你一直耿耿于怀，上次月华台下毒之事也草草了结，并未追查真凶。我担心你留下来，害你的人是不会罢休的。此事我也惶惑。惶惑何人害你？惶惑他为何一定要害我？那你知道是何人所为？我只是猜测。姐姐对我如此之好，我真的情愿不是她。你确定？十有八九，其实根本用不着她动手，她仅仅示意就够了。这可怎么是好？姐姐可知，芈月的娘亲和抚养芈月的举姬曾与威后结下嫌隙，对此姐姐也应当有所耳闻。可这是上辈人的恩怨，与您有何干系？上辈人，你恨他，恨我娘亲？说恨，伤你的心。说不恨，伤我的心。可她毕竟是我的亲生母亲，是你的母后。看在我们姐妹情分上，原谅她吧。当心当心，龟壁碧帛已是鬼神，千万要摆放整齐。是，这个放上面。啊，那这件呢？这个放正面。是，供奉的六兽和酒水都摆放在那边。祭司少司命，国之大事，天神在上，非凡柴不足以达之。哎，一定要让人悉心照看这凡祭时的烟气啊！来来来，动作都快一点。黄公子，黄公子，月儿，舒公主，嘿嘿，傻笑什么呀你？月儿今日格外好看。不群金钗，寻常打扮，有什么好看的？一会儿舒姐姐换上祭舞礼服，那才叫一个好看呢。妹妹不群金钗，在黄公子眼中都有这般姿色。你若能穿上祭舞礼服，那不美若天仙了。姐姐，何时你也学得如此油嘴滑舌？姐姐的话是认真的。上回祭祀的时候，我就在想，若是月儿主跳祭舞，黄公子吟唱作伴，那你们才是郎才女貌呢。多谢舒公主成全。全是轻薄口舌，不与你们说了。哎，月儿，其实他心里是有你的。黄歇只是想讨个今日的彩头，祭舞之后恳求大王把玉儿许配给我，望少司命庇佑，天遂人愿。殷公主，
公主，这湖中便是公主要的北域雪梨酒。这公主答应的酬劳，这是宫中最好的羊脂玉，你等平日是见不到的。公主也别小看了奴婢，这酒也是稀罕物，性寒烈，夏日里少饮可解暑，多饮却会腹痛，千万不可贪杯呀。好了好了，本公主知道了。你见到舒公主今日要穿的那件祭祀舞舞服了吗？见到了，美的无与伦比。姐姐，刚才你与子歇说了些什么？不告诉你。你若不告诉我，那以后我也不告诉你了。你不告诉我什么？你想知道的事情啊。你不告诉我算了。天好热呀，珍珠，去给我和月儿倒些凉茶来。是。舒妹妹，可是口渴啊？我这里有一壶玉露琼浆，据说饮用后可让人冰肌玉骨，有脱尘成仙之态。既然妹妹将在祭祀大典上主跳少司命祭舞，何不多饮两杯，也可助兴。姐姐，平日里你就不胜酒力，这酒还是不喝的好，免得误事。既然姐姐有这等好东西，妹妹怎能不喝呢？给我尝尝。真是甘甜如蜜，清凉入骨啊。这么好的东西你们可不能跟我抢啊。再来一杯。姐姐，少司命祭舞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你等还不快去更衣？啊，走吧。可不是，时辰不早了，再不更衣来不及了。嗯，走吧。我们一起更衣吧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哎呀，舒妹妹，不知怎的，我这肚子有些绞痛。快坐下，姐姐，我给你揉揉。怎搞的？莫不是中了暑热，或者岔了气？不知道。哎呀，这疼一阵一阵的，怕是一时半刻好不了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舒公主还要领跳少司命祭舞，身体不适，这可怎好啊？是啊，献舞少司命，万人瞩目，千万耽误不得。女尸要早做打算啊。若是舒公主不能领跳，那只好临时更替。啊？眼下能顶替舒公主的只有你。是说的有理，能顶替舒儿献舞的就是月公主了。啊，我不行，我不能跳。月儿，舒公主这话当真？私下里月儿曾帮我许多次，她其实跳得比我还好。你真的和舒公主一起练过？我是练过，但我不行，月儿，我不能跳。舒妹妹此言不妥，祭祀少司命是何等大事，芈月从未接受过女尸指点，草率献舞，亵渎神灵。献舞少司命讲的是一个诚字，有些人心里不干净，即便献舞，少司命也不高兴。既然舒公主力荐，那就试一试。你现在就跳给我看，你若真的能跳，那就是少司命选中了你，你命里该有的逃不掉，今日由少司命判定的事最妥不过。女尸，芈月向来忤逆，威后若知晓此事定不会答应。这女尸已经说了，
此事由少司命判定，即便日后母后怪罪下来，淑儿自会分辨，女士不必多虑。月儿，黄歇在等你，别辜负了他。大王到！秦王到！为后请。秦王，那少司命的祭舞就要开始了。今日歌乐鼓舞，同鸣相照，以屈子的九歌祭祀少司命，极光奉雨，别具匠心。秦王可知道今日祭祀之舞领舞之人是谁？是谁？正是寡人的贤妹舒公主。舒公主领舞，好，早闻楚国歌舞美轮美奂，本王今日应楚王之邀，能一睹其真颜也是大幸。是相貌堂堂，一表人才，背后好眼力。舒公主未来的郎君一定是万里挑一的。夫人自有喜梅，难怪因儿盯着黄歇不肯放手。凭他那身负一柄玉树临风的模样，我都想多望两眼。孙何一夕愁苦，像婴儿这样情窦初开的小女子自然是把持不住。威后说的是，在婢子看来，咱们楚国的圣明才智一点不比那些诸国的王侯们差，难怪世人都说咱们大楚人杰地灵，世间人才大王揽尽。这恰恰显示了我们大楚国的胸怀。先王们征战纳降小国，那些亡国的王子王孙们到了楚国，哪个不是在这里好好享受着荣华富贵？满堂喜美人，孤独郁郁兮。
公姐妹真是人才济济，往日光闻舒公主武技卓越，今日才知这月公主真是更胜一筹。大王，您说呢？啊，是不错，的确跳得不错，婀娜多姿，宛若仙子。朱丽子，先前不是说今日祭祀之物是舒公主的？或许舒公主身体不适，无论如何，总该是有缘由的。舒儿来兮，呼儿逝。昔所芈月这个丫头，平日里看起来男孩子似的豪爽，今日呢恍惚换了一个人。寡女约可，臣弟刚才见她在台上与黄歇眉目传情，真是姻缘天赐，一双璧人。金玉之声，天籁之美，本王今日果然大开眼界。今日是舒公主与秦王的定亲之日，载歌载舞，正应了大吉大利之兆。请，请。禀报大王，公子歇求见。带他过来。是。公子歇为何求见？秦王大约不知，这是我大楚的风俗。少司命是楚国幸运之神，掌管婚配、子嗣、祸福。往年给少司命献歌献舞的金童玉女，都可以来向本王讨个赏赐。哦，呵呵。黄歇拜见大王。黄歇，今日祭祀大典，你等清歌妙舞，令少司命欢颜。寡人要好好的赏赐于你，说吧，想要什么？大吉之日，子歇不求荣华富贵，只是心里有一个愿望，不知当说不当说。但说无妨。大王之妹月公主，温婉贤淑，冰清玉洁，黄歇攀龙附凤，爱慕已久，恳请大王将月公主许配给黄歇为妻吧。这两情相悦倒也是佳话。是啊，楚王两妹同嫁，喜上加喜呀。对对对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这才子配佳人嘛。公子歇，你身为太子伴读，屈子之高徒，该知道这儿女婚姻讲究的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你父母若健在，该由你父母指派媒人上门提亲；父母若不在，该由你们族长出面，这才合礼法。母后之言甚是。黄歇，月公主毕竟是寡人的贤妹，此等大事寡人要于威后和你皇族族长商榷之后才好决断。黄歇回去即刻请本族族长前来提亲，多谢大王威后成全。今日少司命献舞究竟怎么回事？淑儿喝了殷姐姐拿来的酒，肚子绞痛，实在是应付不了，才求月妹妹上台顶替的。米音在我眼皮底下弄鬼，我心里有数，你若不贪杯，怎会闹到如此无法收场？淑儿知错了。即便如此，少司命献舞是宫中地位高贵之女子献舞，哪儿轮得上米月抛头露面？母后仁慈，
月妹妹与黄公子两小无猜，情投意合，两人天造地设。舒儿也是想顺水推舟，成人之美。我和你王兄想借着少司命的吉祥，庆贺你与秦王定亲之喜。你倒好，让芈月踩着你上位，丢尽了我的颜面。母后息怒，要怪就怪舒儿吧，千万不要责罚月妹妹啊。哼，责罚她？不，这一次我是和你一样，去尽力成全她。寡人看母后今日的精气神比往常好些。舒儿的婚事虽然周折，但也总算定下了。舒妹的婚事定了，寡人也轻松了许多。照寡人看来，既然不能与五国交好，与秦国联姻是最好的选择。两个大国强上加强，这也省去了与那些个小国打交道的繁琐和啰嗦。虽说舒儿出嫁要到来年春天，但嫁妆也要开始慢慢筹划起来，免得到时候慌手慌脚的。母后说的是，寡人已经命内宰整理方府内库，列出清单，被母后挑选。方府是宫中藏宝库固然重要，但我想也得让平府准备个书目。这平府是宫中的藏书库，不知母后想要多少藏书给舒儿陪嫁呢？当然是越多越好。秦国荒蛮，舒儿远嫁秦国，有几卷书陪伴，也不至于太无聊。好，那母后放心，寡人尽力去办就是。母后也真是想得开，自己的宝贝女儿偷偷与别人相好了，这口气说咽就咽下了。寡人已经答应了秦王的婚事，母后即便心里不愿意也是无法了。或许寡人把舒妹的嫁妆筹划得更加丰厚些，母后能开心。母后打算给芈姝什么陪嫁？珠宝玉器、藏书、整套的器乐，还有寄人和幽人。整套乐器？那是大套还是小套？若是大套，那就包括64件青铜编钟、24件青玉编磬，加上大鼓、小鼓、琴瑟、鱼箫、乌都、箜篌等，那就得200-300件。还有那奏乐、歌舞的寄人幽人，那也得好几百人。这也太过分了吧。这怎么能说过分呢？舒儿是母后的心头肉，多些陪送是应当的。我楚国又不是拿不出来。永相令那里统计出要陪送多少人了吗？景昭两家各出一名族女为应妾，每个人最少有10多个侍从侍女。至于舒儿的陪嫁陪官，加上女官及家眷，还有奴仆600人，兵丁1000人，侍女600人，内侍300人，再加上奴隶3000人，还有那寄人和幽人，这样算下来总数怕是过6000人了。亏得余志有限，否则母后还不得把楚国一半的人口都送过去。寡人只有这么一个王妹，楚国也只有这么一个嫡公主，自然排场要大一些。还有4000个送嫁的兵丁，把舒妹送到了边境就回来。这么算起来那得10000多人。送亲的场面再气派不过了吧。只是舒妹这一走，母后想再见她一面怕是就难了。我看母后不仅想保舒公主亲生尊贵无比，还想保她的儿女生生世世用之不尽。哼，我看就你这张小嘴刁蛮。过来，看寡人怎么教训你。大伟你真坏。长子随寡人离开楚国，下一次回来不知何年何月了。张仪愿与大王相约，倘若下次再回郢都，定是兵临城下。好。叶儿，姐姐，你这个人啊，都回到自己房间了，能不能歇一会儿啊？自小忙碌惯了，你让我老闲着，弄得我手脚都不知道往哪儿放了。
好歹你也是个公主，能不能学着使唤别人啊？从小到大没使唤过，还真不会呢。那将来你要嫁人了，要那些下人丫头干什么？谁说我要嫁人了？还嘴硬。前两日是哪位公子在祭祀少司命大典上向月妹妹求婚的？好啊，是姐姐。你舒公主、月公主，公子歇在殿外求见。果真灵验，说谁谁就到了，快让他进来。是。舒公主、月公主，哪来那么多客套？近几日你好像清瘦了不少。又犯傻气。珍珠，快去烹茶。是。你来找我有何事？怎么一早就过来了？是威后召我来高堂台的。皇族族长已经向大王提了亲，大王也有了允婚的意思。我猜想威后定是叫我来说赐婚的事。真的？所以我马上来告诉你一声。这下可好了，以后有公子歇照顾妹妹，我这也放心了。舒公主的嫁妆单还有两大车呢，威后不用着急，慢慢看，以免伤了眼睛。等再过几日，我把这些嫁妆单看完了，你拿给舒儿看看，如果她还有什么中意的，再一一添上。嗯，这段时间你也辛苦了，等舒儿出嫁后，你和我也好好歇息一下。奴婢卑贱之人，怎么敢说辛苦？威后，公子歇来了。让他进来。是。他来做什么？是我让他来的。我刚刚想好了一盘棋，下好了可以一发双冠。黄歇拜见威后。免礼。黄歇，你长大成人了。你可知道，你还在孩童时，我就在你们族长的怀抱里见过你。那时我看你骨貌疏清，我就断定你将来必有相陀之才。威后过誉了。如今你的文才武略已经快赶上你的师父屈原、屈夫子了，可见我看人一向很准。春秋时，鲁国的叔公、武公也说过，子贡贤于孔子，而子贡说，若是拿宫墙来做比喻，我的宫墙只有肩头一般高，别人过来都可以看到里面的一切，而孔夫子的宫墙有数仞之高，若不得其门而入，便看不到里面宏伟的宗庙和华美的宫殿。子歇与屈夫子正合此喻。年轻人难得如此不惊不乏。黄歇，你可知我今日让你来是为何事？子歇猜测，不应仅仅是家常闲话。是家常，但不是闲话。君子正心修身，还要齐家治国平天下。公子歇乃是楚国栋梁之才，如今也到了成家的年纪。子歇已为此事焦虑数日，那日祭祀大典，子歇已向大王提及亲事，望大王和威后开鸿天之恩，成全子歇。你何苦那么惶恐？你父母早亡，男大当婚，我和大王自会为你做主。谢威后。按理说，你向公主提亲需行六礼，那纳采问名就算了，但纳吉一定要做的。子歇的父母早已过世，可求我皇族族长代为纳吉。我已经把他的生辰八字给了你们皇族族长，昨日皇族族长把大祭司问卜于庙的结果告诉了我。大祭司在神寺求问神灵，求问祖先。祖先说，你们这桩婚事应是吉兆。太祖明堂必有子歇。既然如此，那接下来就要纳征请亲了。这些事你也应该跟你们族长尽早商议才好。
子歇回去马上就办。那你打算什么时候迎亲啊？如大爱，越快越好。年轻人就是急脾气，新嫁娘和舒儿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私交甚好。我在想，可以让宫里把她的嫁妆和舒儿的一起办。舒儿出嫁前乱则乱，但不会耽误你迎娶。两桩婚事赶在一起，也让我热闹热闹。另外，我让大王赐你金华台，你可以在那里成亲。全凭威后安排。威后说了，让你和舒公主一同出嫁，还让大王把金华台赐给你我成亲呢。听起来样样都好，只是威后何时变得这样善心啊？怕是大王已经隐婚，干脆做个顺水人情罢了。少司命庇佑，希望这一切都是真的。当然是真的。哟，这不是黄公子吗？殷公主。听说大王已经给你赐婚了，明儿正要去给黄公子道喜呢。谢殷公主好意，成亲之时，我和月儿一定会请你去喝喜酒的。哼，用不着客气。喜酒呢，燕儿当然是要喝的，而且会和黄公子一起喝。他言语古怪，这是何意？不要理他。子歇，季伯，前两日大祭司把你和公主的八字做了纳吉，你猜怎么着？看年柱，你们是天合地合，你们的八字二神相生，互为喜用，一桩大好姻缘呐！劳累季伯了，子歇事后自有重谢。哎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这六礼之后啊，我们就要考虑给公主纳征了。仪礼试婚礼上对纳征是有规制的。虽说楚王不在乎咱们那点钱财，但那上好的玉璧、虎皮、鹿皮，那是一定要有的啊！那是，还有锦帛，锦帛20匹够了吧？就20匹。接下来我们还要赶紧的禀于有司，告于乡老，好好操办这件事。不对，这八字不对，季伯，公主的生辰八字有误。怎么会？这是宫里送来的。字字金玉，板上钉钉，不会有错的。月公主是癸未年生人，而这上面是壬午年生人，日子时辰都不对。什么月公主？你手里拿的是殷公主的八字，你可不要乱讲啊。殷公主？哪个殷公主？季伯，我要娶的是月公主芈月。哎呦，威后让大王赐婚的可是殷公主，不是什么月公主。你当着威后的面可是答应了这桩婚事的。哎，
换不回一人入骨，尝尽悲欢离合人间苦，却怎么咫尺天涯陌路。去心宿是一度，去情再相负，愿为你拼尽柔情熬骨。望尽相思红颜凋零处，我只愿与你朝朝暮暮。是。